嫂子，今天赶集，我们去街上逛一下喽。弟妹，怎么好好的想到去逛街呀？现在家里又没什么事，该做的都做了，你就陪我到街上去逛一下喽。哪里会没事啊？我还要见苗嘞。这好好的见什么苗了？你就陪我去逛一下喽。好好，那我今天就陪你去一趟吧。是喽。嫂子，快一点喽，现在都要下集了。好啊。嫂子，天气这么干，买点水果吃了。嗯。过来哈。嫂子，我想吃牛肉了，牛肉好贵呀。我就是想吃嘛，你就买一点喽。那好吧，那就买一点吧。买一点。好。过来哈。嫂子，买点芝麻糖回去吃了。干嘛要买呀？我自己会做嘞。等你做，等到什么时候？先买一点回去吃了。好好好，那就买一点吧。好，谢谢啊。你看你一上街就买这么多东西，这哪是你陪我逛街，分明是我陪你逛街。我买的这些东西都是平时要用的了，所以今天看到了就把它买回来了。我上街回来了，早就走起来了。是啊，今天逛街真把我逛累了，我去歇一下，等一下你做好饭叫我。好啊。你陪我走过的每一天，好久没有走过这条街，因为我不嫂子，你弟妹呢？她到楼上去休息了，可能是刚才逛街累到了。你找到事没有？找是找到了几家，总是感觉有一点不合适。没事的，不合适咱接着找了，慢慢来，不着急，去歇会儿。我来帮你烧火了。不用不用。在这条街，不敢看你忧郁的双眼，太多的感慨都化成了无言。有多少花开花谢，阴晴圆缺，依然像你当初的笑脸。你给我留下了无尽的缠绵，珍藏在我心间。刘森，今天弟弟在外面找了一天的事都没找到合适的，如果你还是带他到工地上去做吧。我这工地快要完工了，要么等下个工地我再带他一起去吧。哥，没事的，这段时间我再到外面找找吧。找什么找，在家里不好吗？弟妹，人家都巴不得自己男人出去赚钱，你怎么把自己男人顾在家里啊？哥，你管你弟弟可以，你怎么还管到我这来了？我说你，刘哥，你也好说一句。捡一点柴火，有这么多人了，你巴不得把山搬回家哟。弟妹，不是的，现在马上天要变冷了，今天我们要多少一点柴火回去。老万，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我们坐在家里也是坐了，三个人来一起捡，总要快一点了。你要好意思说，你昨天答应我说有空带我出去玩，你今天又拉着我出来捡柴火。老婆，我是说有空带你出去玩，这不是要捡柴火吗？前一段时间天天忙弟弟的活，田里的活，现在田里的活弟弟的活忙完了，又要说去捡柴火，你到底什么时候有时间呢？好了好了，你们都
嫂子，螺准备好了，我们就摘柚子吧。好啊，那走吧。走、弟弟，这几天我没在家，你辛苦了。没想到你把家打理得这么好。嫂子，其实我也没做什么，倒是你那么辛苦在外面奔波，别人不理解你，我还不理解你啊。弟弟，谢谢你这么支持我，这么理解我，但是我还是要表扬你。嫂子，没事的，没事的。好久没有走过这条街，因为我不敢触摸思念，眼里我有太多。嫂子，等一下卖柚子，你自己一个人去卖哟。老婆，你说这个话是什么意思啊？还什么意思？卖这么一点柚子，要那么多人去干嘛？这一担柚子这么重，嫂子一个人挑去，怎么行啊？前几天他在外面玩得那么开心，我们在家立时立佛的，今天他一个人去卖点柚子，怎么就不行呢？好，你不去就算了，我跟嫂子一起去。那不行，你也不准去。老婆，我这又是为什么啦？原来大家只问我一个人去浇水呀。好了好了，你们都别说了，我一个人去就可以了，你们就在家里吧。嫂子，你一个人行不行？没事的。千藏在桑田，你已不是当初的少年，我永远怀念你陪我走过的每一天。自己弄的啊，多少钱一斤？15块钱两个，卖完了。嫂子，柚子就卖完了。是啊，今天人还挺多的，卖的还比较快。那你有没有买什么好吃的回来？买了，买了你喜欢吃的鸡腿嘞。那你还不赶快去弄？好。不曾想到就在这一天，你我只能在这条街，不敢看你忧郁的双眼。再多的感慨都化成了无言。有多少花开花谢阴晴圆缺，依然算当初的相恋。你给我留下了无尽的残月，珍藏在我心间。如今你是千藏在桑田，你已不是当初的少年，我永远怀念你陪我走过的每一天。李小龙，你今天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不去帮你嫂子卖柚子啊？哥，卖什么柚子啊？你们都出去了几天，现在回来了，我们不可以歇一下呀？弟妹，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你嫂子在那里直播站了一天，难道她不累吗？是啊，老婆啊，上次我们不是也出去过一次吗？当时你一个小时还没站，就说累了。再说我们在家也没做什么重活啊。好了好了，你们都别说了。牛哥，我们出去这几天，家里还真的多亏了弟弟弟妹他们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我的感慨都化成了无言。嫂子，你又去干嘛啊？我准备去把弟弟的红薯挖回来呀，你们要不要一起去啊？我拿了那个，我肚子痛，我就不去了。好啊，那你就在家好好休息吧。嫂子，那我跟你一起去吧。不行，你不要在家陪着我。你怎么会这样？傻子一个人做事不累吗？我是你老婆哎。你心疼你嫂子都不心疼我，我还不知道你呀、啊，就是想偷懒。你说说你这样都几次了？好、哦，既然你不相信我，那我走总可以了吧？随便你，傻子，别理他，我们走。前一段时间天气那么干，还不知道红薯长没长呢。不管它长没长，今天都要把它挖掉。弟弟，要不你还是回去看一下弟妹吧。人一使你一不舒服就容易火气大，他需要你关心的时候，所以他才希望你陪在他身边。你多包容一点他喽。傻子，你不用担心，他没事的。你还是回去看一下吧，别真的让他伤心，等到他后悔就来不及了。好了好了，我去看一下他。
当大地铺满了悲泣的落叶，老婆，你肚子痛还喝冰的，你是不是想痛死啊？我怪你什么事啊？怎么不怪我事啊？你是我老婆啊？现在知道我是你老婆，早干嘛去了？好啦好啦，多喝一点热水，少说几句。向你告别的声音，也许迷途的惆怅扯碎我的脚步，可我相信未来会给我一双梦想的翅膀，虽然失败的苦痛已让我遍体鳞伤，可我坚信光明就在远方。当灰烬查封了凝霜的屋檐，当车菊草化作深秋的露水。新妹，你在做什么？新妹肚子不舒服，我给她熬个红糖水哟。哦，等一下我们吃什么？就吃个酸菜鱼吧。哦，等一下我来帮你弄啊。不用不用。新妹，我煮了一点红糖水，你赶快把它喝掉吧。嫂子，还是你对我好。其实弟弟对你也挺好的，他就是嘴笨，不会说什么话，你千万别放在心里哦。我才不跟他计较呢。那就好，我去做饭了。哦。虽然挫折的创伤依然无寸不安心，可我坚信光明就在远方。我用翅膀掀起了天边的海浪，我用身躯托起那血红的太阳。弟弟弟妹，尝尝今天做的酸菜鱼好不好吃？就在这刺骨而凛冽的大风中，好吃，我最喜欢吃酸菜鱼了。喜欢吃就多吃一点。知道了。未来的呼唤。行吧，你给我。也许迷途的惆怅。林森，你到园里去把扁豆摘一摘，我在后面去摘哟。我说这大过节的摘什么扁豆啊？你不会歇两天呐、啊？哪里有时间歇呀、啊？那么多扁豆，再不摘就老掉了。再说拿到街上去卖，总得卖几个钱喽。今天还真不行，我有事，要摘你自己一摘。哦，那行吧。妈，要去摘扁豆啊？我陪你一起去了。好吧，你到园里去，我到后面去摘。行。爱年轻的人，他总是不满足，无知的不愿停下远行的脚步，望着高高的天，走了长长的路。我们回头看，他有没有哭？可是你在敲打我的窗。妈，原来的扁豆我都给你带回来了。好啊，你就放这里，你去把冰箱的鸡蛋拿出来，等一下我们一起拿去卖哟。好，我这就去。其实我过的还可以。鸡蛋呀，鸡蛋鸡蛋，我自己种的，自己种的，好吃，真的好吃，我自己好喜欢吃。是啊是啊是啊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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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啊啊
总是不满足，固执的不愿停下远行。妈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去超市买点东西给爷爷奶奶。不用买了，爷爷奶奶那里吃的用的我早就准备好了。妈，你准备的是你准备的，看爷爷奶奶带我这么大，我买点东西给爷爷奶奶是应该的。儿子长大了懂事了，那拿钱去了。不用，我有零花钱。好，那是啊。儿子，你知道你妈是一个既传统又保守的女人，你这次去找允良千万不要搞得太浮夸了，太华少了，这样你妈接受不了。爸，我觉得你们难得拍一次婚纱照，如果拍得太保守的话就跟不上形势了。我倒没什么，我就怕你妈接受不了。你们在说什么啊，嘀嘀咕咕的。没说什么。哎，李青青，你背个包要到哪去啊？妈，同学找我有点事，我出去一趟。好。儿子，就按你的想法做好不好？好。真的。李永森，我们去把那个地整理一下，如果过两天下雨的话就可以摘菜了。好啊。人的一生有多少时间能与深爱的人相依相伴，不想错过今生，来世太遥远，珍惜这段上天赐的情缘，我们下辈子不一定遇见。这个地真的是太乱了。是啊，毕竟以后都认为下雨了咯。过几天还不一定是下雨，不下雨菜都种不下去。要是实在不下雨，到时候我们可以抽水栽嘛。那有什么办法呢？不抽水拿着自己下去了。我们下辈子不一定遇见。永森，你刚才和儿子在大门口究竟在说什么嘞？没说什么啊。还说没说什么，我看你们就是神神秘秘的。不说算了，我回去弄饭了。好啊。就让岁月见证爱的誓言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好，好啊。有多少时间与深爱的人相依相伴，不想错过今生，来世太遥远，珍惜这段上天赐的情缘，我们下辈子。爸，我那边都安排好了，我们去看你好不好？你们在说什么？没说什么，我是说家里面的事做得差不多了，要不明天我们就逛年街吧。大事做得差不多，小事还没得做。妈，你就听爸的吧，我们明天歇一天去城里逛逛。对，你们今天究竟是怎么了？吃饭吃饭，你们别管了。妈，吃这个。妈，你吃这个。西妹，我回来了，赶快过来吃喜糖哦。啊，好啊。今天应该很热闹吧？那当然了，我酒席就有20多桌，叫你去你又不去。女朋友的儿子结婚，你去不就可以了吗？你是不知道啊，现在年轻人真的是太幸福了，结个婚都搞得那么隆重。那肯定的了，结婚是一辈子的大事，一生只有一次嘞。儿子，你也来吃喜糖。好，妈，你们当年结婚是什么样子的呀？是不是也很隆重？我们那个时候哪里有这么好的条件呢？你妈嫁给我的时候什么也没有给她，就是你奶奶弹了2张新被子，别说办酒席了，就是连一个留念的照片也没有拍。西妹，都是我不好，你那么远嫁给我，我什么也没有给你办。这怎么能怪你呢？那时候条件确实有限，再说我们现在过得不是挺好的吗？你看现在我们儿子都长这么大了。爸妈，你们要不再补办一个婚礼吧，这样还可以弥补以前留下的遗憾。那怎么行呢？我们都这么大年龄了啊，办什么婚礼啊？
再过两年你都要结婚了。妈，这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呀？你看现在有很多比你们年龄大的还办金婚银婚呢，你就听我的吧。儿子，别的事听你的还可以，这个事真的没得商量。好了好了，我不跟你们说了，我要去做事了。儿子，举办婚礼就算了吧，别说你妈不同意，就是我也感觉到不好意思的。要么这样，拍几张婚纱照留念还是可以的。好的吧，我知道了，我明天去安排。好嘞。梁三，你到园里去把扁豆摘下，我到后面去摘哟。我说这大过节的摘什么扁豆啊，你不会歇两天啊？哪里有时间歇呀、啊、那么多扁豆再不摘就老掉了，再说拿到街上去卖总得卖几个钱喽。今天还真不行，我有事要摘，你自己一摘。哦，那行吧。妈，要去摘扁豆啊，我陪你一起去了。好吧，你到园里去，我到后面去摘。行。爱年轻的人，他总是不满足，无知的不愿停下远行的脚步，望着高高的天，走了长长的路。望你回头看，他有泪有哭。月儿明，风儿轻，可是你在敲打我的窗。妈，原来的扁豆我都给你带回来了。好啊，你就放这里，你去把冰箱的鸡蛋拿出来，等一下我们一起拿去卖哟。好，我这就去。其实我过的还可以。鸡蛋呀，蛋吗？哎，鸡蛋。妈，我自己种的，自己种的。好吃，真的好吃，我自己好喜欢吃。好，我看我给你。是是是，对，太棒了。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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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。看一下，好的，好软，很容易煮。扁豆，西归西的品种不一样。好吧，我看。你这么漂亮有什么关系呢？这么姐在兰花这里卖了好多蛋是吧？蛋一百多个。哦。太年轻的人，他总是不满足。不值得不愿停下远行。妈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去超市买点东西给爷爷奶奶。不用买了，爷爷奶奶那里吃的用的我早就准备好了。妈，你准备的是你准备的，看爷爷奶奶带我这么大，我买点东西给爷爷奶奶是应该的。儿子长大了懂事了，那拿钱去了。不用，我有零花钱。好，那是啊。儿子，你知道你妈是一个既传统又保守的女人，你这次去找影娘千万不要搞得太浮夸了，太华少了，这样你妈接受不了。爸，我觉得你们难得拍一次婚纱照，如果拍得太保守的话就跟不上形势了。我倒没什么，我就怕你妈接受不了。你们在说什么啊，嘀嘀咕咕的。没说什么。哎，李青青，你背个包要到哪去啊？妈，同学找我有点事，我出去一趟。好。儿子，就按你的想法做好不好？好。真的。李永森，我们去把那个地整理一下，如果过两天下雨的话就可以摘菜了。好啊。人的一生有多少时间，能与深爱的人相依相伴，不想错过今生，来世太遥远，珍惜这段上天赐的情缘，我们下辈子不一定遇见。这个地真的是太乱了。是啊，毕竟有一个多月没下雨了咯。过几天还不一定是下雨，不下雨菜都种不下去。要是实在不下雨，到时候我们可以抽水栽嘛。那有什么办法呢？不抽水哪能种下去呢？我们下辈子
英森，你刚才和儿子在大门口究竟在说什么嘞？没说什么啊，还说没说什么。我看你们就是神神秘秘的，不说算了，我回去弄饭了。好啊。就让喜悦见证爱的誓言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好，好啊。人生有多少时间，你心爱的人相依相伴，不想错过今生，来世太遥远，珍惜这段上天赐的情缘。我们下辈子。爸，我那边都安排好了，我们去看你，好不好？你们在说什么？没说什么，我是说家里面的事做得差不多了，要不明天我们就逛连街吧。大事做得差不多，小事还没得做。妈，你就听爸的吧，我们明天歇一天，去城里逛逛。对，你们今天究竟是怎么了？吃饭吃饭，你别管了。妈，吃这个。妈，你吃，你吃这个。西妹，我回来了，赶快过来吃喜糖哦。啊，好啊，今天应该很热闹吧？那当然了，我酒席就有20多桌，叫你去你又不去。女朋友的儿子结婚，你去不就可以了吗？你是不知道啊，现在年轻人真的是太幸福了，结个婚都搞得那么隆重。那肯定的了，结婚是一辈子的大事，一生只有一次的。儿子，你也来吃喜糖。好，妈，你们当年结婚是什么样子的呀？是不是也很隆重？我们那个时候哪里有这么好的条件呢？你妈嫁给我的时候什么也没有给她，就是你奶奶弹了2张新被子，别说办酒席了，就是连一个留念的照片也没有拍。西妹，都是我不好，你那么远嫁给我，我什么也没有给你办。这怎么能怪你呢？那时候条件确实有限，再说我们现在过得不是挺好的吗？你看现在我们儿子都长这么大了。爸妈，你们要不再补办一个婚礼吧，这样还可以弥补以前留下的遗憾。那怎么行呢？我们都这么大年纪了，还办什么婚礼呀？再过2年你都要结婚了。妈，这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呀？你看现在有很多比你们年龄大的还办金婚银婚呢，你就听我的吧。儿子，别的事听你的还可以，这个事真的没得商量。好了好了，我不跟你们说了，我要去做事了。儿子，举办婚礼就算了吧，别说你妈不同意，就是我也感觉到不好意思的。要么这样，拍几张婚纱照留念还是可以的。好的吧，我知道了，我明天去安排。好嘞。